10月4日，为了表彰香港中文大学李淑芬医学基金肿瘤学教授莫树锦推动全球肺癌研究及治疗的成就，国际著名肿瘤学多媒体资源平台 Oncology Life 向他颁发了肿瘤学巨人的荣誉称号。莫树锦教授亦成为来自亚洲学府获得此称誉的首位学者。对此，莫树锦表示，奖项最重要的意义是告诉世人，中国的研究者也能改变世界。奖项其实只是一个认受，就是说你所做的工作是能够帮到别人，也都是能够受到这个其他研究员所接受的。但对我来说，最大的意义就是说，代表了我们东南亚中国的研究者是能够影响世界。即係我只係行先一步，可以被人接受。我絕對相信中國有更多有潛力嘅研究者，佢哋所將來所做嘅影響力咧，將會更大。我只係做一個前鋒，係絕對唔係咩嘅巨人。莫樹锦早年於加拿大求學，攻讀醫學專業。畢業之際，熱衷於接受挑戰的他，選擇了腫瘤科作為自己研究的方向。1996年，得知香港即将回归祖国的莫树锦毅然决定回港，为祖国的肿瘤医疗事业奉献自己的一份力量，也希望和中国的研究者一起工作。我想两样嘢，第一方面就是说，如果在加拿大，我十年后会做啲咩嘢咧？我发觉个答案就是说，会做差不多类似嘅嘢。咁对我嚟讲，这个唔系太刺激。咁而反而翻嚟香港十年後，我係會唔知道自己做啲咩嘢嘅，呢個對我嚟講係好吸引。第二點就係頭先所講到係1996年，我知道1997香港又會回歸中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我能夠再翻到去中國同中國嘅人一齊工作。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我回歸香港嘅另一個主要原因。在标靶治疗出来以前，如果是第四期肺癌病人求医，主要接受的治疗方式是化疗，且平均寿命不超过12个月。经过20多年的研究，莫树锦及其团队为晚期肺癌病人制定个人化治疗，使肺癌的治疗更有效，病人存活寿命更长。以往来说，在90年代、2000年初的时候，病人来到的时候，如果是第四期肺癌，非小細胞，佢哋主要接受嘅就係化療。化療失敗嘅時候，可能係另一種化療，平均生存時間咧，大約係低過12個月嘅。經過咗我哋依家咁多嘅研究之後，到今時今日20多年後，一個肺癌病人行入嚟，第一部分我哋就要問佢有冇驅動基因。如果病人真係發覺完全都冇依個驅動基因啦，我哋就會同佢睇佢依個嘅 PD-L1。我哋每個嘅 category， 我哋都要有唔同嘅醫治方法。嗱，依個咧就係將病人細分去唔同嘅組別，個體化，以至能夠得到最好嘅效果。培養年輕人是莫樹锦未來工作的重點。他希望能和年輕的研究者一起工作，把自己對研究的熱忱和動力傳給他們，讓更多的年輕研究者在肺癌的領域有傑出的研究成果，為人類抗擊癌症做出更大的貢獻。我覺得最重要的不是退休與否，然後是我們的後生一代是否能夠承接住這個研究的動力。所以我覺得接下來這段時間更加就要跟一些後生的研究者一起去工作，希望我能夠將一些經驗和一些渠道是能夠交給這個後生的一輩，不單止是香港後生輩，更加是中國中青年後生一輩，是更加我們現在有很多訓練計劃或者這個研討計劃。